然后唱歌，然后佫写出引导，佫甲我讲话，佫滴咱听，这就是我上介介意的弟弟许富凯。欢迎许富凯，谢谢。很牛逼，又来点尖叫声。再点一首歌，你就会。 吹来人满满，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加搭衫。今夜的天气，你知影？痴情人思无的是这，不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醒来充满着有你的空气。 月流笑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来唱一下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竹花，为你看做冬天的花，听你受风吹，听你凉冷规暝。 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，无介大声的，搁一遍哦！你是我最爱的，给自己一个掌声，谢谢！再来点尖叫声！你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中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听月流笑。 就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手机的手电筒打开吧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竹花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个花，听你受风吹，听你凉冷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。 全场一起哦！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谢谢，用最热情的掌声，谢谢我们的舞群老师，谢谢。 还有我们小杰老师所带领的小杰大乐队，来点掌声加尖叫声！安那拢恁咧叫啦！全场的朋友，我听一下5万人的尖叫声来，1、2、3！喂，大家好，我是许富凯，咱都见面啦！啊，今仔真欢喜。
啊，煞呢，我要唱第二首歌，嘿，谢谢我的粉丝哈，他们为了追我花了很多钱，所以呢，我要在这边郑重的跟他们说谢谢。然后也谢谢今天所有伫现场的朋友来听阮唱歌，感谢恁大家给自己一个掌声，谢谢。我拄则穿安尼吼，去高铁，迄个摩斯汉堡的人当作我是副片打。请问先生，你要取餐吗？没关系，蛮可爱的。请问今天这样子打扮可以吗？跟我们老师蛮搭的，对不对？还可以哈。再一点就是首歌，恁会晓唱的，天公听公人，三好恁大家，谢谢。我要唱，真唱。心碎平平凡凡，爱是谁的希望？不该一暝就永远，会分无必要操烦，无形成别人的爱，爱分远的世界，运用真心来相待。我心所爱的人，无我永远陪伊去天边海角。相信天公讲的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但是天边苦恼。相信天公一定听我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变成世界上水的人。感觉家己足水足缘投的，我感觉鼓掌声，再请掌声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心碎平平凡凡，爱是谁的希望？不该一暝就永远，会分无必要操烦，无形成别人的爱，爱分远的世界。用真心来相待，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我永远陪伊去天边海角。相信天公讲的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。爱是天边苦恼，谢谢。我来陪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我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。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变成世界上水的人。怎么唱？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天边苦恼。我来陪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讲人，
间上水的人。大姐，来5千过来，你跟我讲，伊出这句你来5零去。不是，我无。你就是超工要互伊来5零去。拜你啦！我稍微接淡淡哦。无可能啦，你是落雨啦。无可能，你即摆做大，无可能的代志。我袂讲。你是你安怎啦？是咱的。我一个外号叫做诗诗小可爱。这一次欢迎我们2位主持人，给一点掌声，小声爱哦。等一下。有没有点外送的要上来拿餐的有没有？不能打。你有代言哦？哎呀，没有。你说都有。你是熊猫吗？对啊。不是啊。可是很好看哎，好可爱哦。喜欢是不是？喜欢。我过几天洗一洗，要拿给你。我要没洗的。对，他要原汁，那你内裤可以送我吗？哎呀！你讲你我要甲白云讲啊，你讲安尼吼。我跟你讲。安怎？我头壳也是挂白安怎？歹看啦，歹听啦，卖啦。卖安尼啦。你足纯洁，你知影无？这人欢喜就好啊，敢是安尼？是安尼啦，我是惊你2个人安那是你出去歹听啦。哎，妈咧讲哦。安怎啦？哎，安怎？查某大姊坐金高。是不是？你就偷你讲都唔对啦，不过你要娶你8年有够重的，若无第2天就出山去，我你讲真正。我爸爸有甲我看过，我8年介重。我是惊迄个白云哥尔。没，白云吼，我跟你讲。伊早就叫我砍肉，真嘅，伊只变乌云啦。即摆唔是叫做白云，你后摆看白云，直接叫乌云。好，你莫伫讲你去考察的代志。哎，对。我们现在过来欢迎徐富凯。恭喜啦哈，金曲歌王啊哈。金曲歌王呢？没有。真的现在哦，真正爱甲富。你是叫伊爱叫着？爱叫，这嘛是我心中。多起来，你甲我起来，多起来。不然，那你问看啦，许太太是哪一位？他们也没。你叫要70岁啊，我讲你。我的荣幸。哦，70年厝歹势，我讲唔对。70年厝来赛了70年厝歹势，我尽了唔对伊啊吼。这个一年就喜欢早点。无啦。我嘛希望有一个哦，长得跟爸爸很像呢。哦，是谁？他是谁？你都没讲呢哦。没有讲。不是你哦。不是我。那哪一个是你的？还没带来。旁边那3个有吗？没有啦。好多人都在这边等富凯。我就咧甲志豪开讲啊，讲吼，少年辈这辈吼，富凯吼，上优秀、上优秀，真的，伊出的歌。6条都轰动，感谢。这个出6地，无1条红的。你莫安尼啦，看你侪人你会歹看要创啥？伊拄仔伊的粉丝哦，夜摆啊甜美你啊帮。这个有气啦。无啦，你遐个。你讲安尼做无够意思。人伊迄是标货仔来做的。你嘛知因为美丽亚帮，迄种是我上介好的家人，你敢知？有的拢用厚纸板，用美丽亚帮都好啊。对啊。我感觉是足可怜。点解？悲哀啦。无悲哀啦。点解蔡家里佫用人迄选举村的房啊挖过来，变过来写用麦克笔写的，你讲足可怜的，真正。对啦，我来富凯有影啦，真正我偌崇拜伊的呢。你敢知影我本名我唔是叫许志豪呢？我本来姓吴，我是吴志豪。我为着要崇拜伊，我改许志豪，你敢知？哎呀，我讲白菜啦。我咧有够意思无？我已经讲到这款的地步啊咧哈。真正中好。对啊，真正其实哦，有影咱第一歌段他们讲啦吼，新生代里面呢，他现在真的是呢扬眉吐气，而且华语都去演那我都去搞啦。对啊，而且我这里看了明熙有伊的专访，我边看边流泪。行了，你流泪意思是讲行了，那无叫我去死。行了，电台对我这不公平。是，后摆就是伊啊。一个人会成功是无道理的。对啦，成功一定有条件，失败一定有原因啦。真正的。对吧？无你小说明一个一寡失败的例子，你讲一个我听我卖啊，我看你要得失几个来。你有讲你拄到白云哥嘛？
我变啦！哎，我讲人卖直播，我就讲，即摆咧直播袂用咧讲。安尼哦，安尼哦。你讲的追求，咱有看到嘛？我讲袂使讲别人咧歹话。今仔是好日子爱讲好话。你爱讲好话啦。我来讲两句好话，无伊讲袂煞呢。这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，大汉子，感谢，谢谢。哎，较早吼，徐富凯拄我出来唱歌。徐富凯是啥？徐富凯拄我出来唱歌。哎。啊，伊拢点点啦。哦。啊吼，因老爸伫后壁打说：“伊秀慧姐啊，你嘛甲阮富凯教一个，教伊看安怎讲话，拢袂晓讲话。我讲天公伯也是公平的啦，因为伊甲我唱歌嘛。哦。啊，韩文讲话这是可爱、腼腆嘛。啊，我就是甲我讲话，我这韩文唱歌嘛。啊，所以人无责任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大家好拢互你，啊，摆没有像，无许志豪好。你嘛真够唱歌啊 Can is over。哎呀，我你讲，你讲我相信。对。你为什么要遮虚伪？哎，你唱歌也如花呢。你两个去比赛，你冠军哦，伊亚军哦。拢好啦，拢好。你甲我比，难道安尼是叫做一种保乐吗？我是给你鼓励啦。安尼。不然，既然一曲光，就把徐富凯全方位啊。全方位，全方位。歌唱得好，也是人气王，戏剧上面有很好的表现，还主持节目。哦。已经没有了啦。已经没有了。停掉了，是不是？停掉了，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希望会再有。节目就是这样停停开开嘛，没关系嘛。对。最主要是你的价钱也贵，也不。我就秀给啦，就秀给啦。安尼啊，无叫来阮兜啦。伊做一条，伊做一条，我做八条诶。你哪袂讲啊？哎呀，老师去对啦。伊做一条，我做25条呢。你莫伫个点啦，伊是阮最好的朋友啦。对啦。徐富凯跟大家说一下，最近有什么计划？有什么阴谋？有什么阴谋？无啦，赶快咧筹备新专辑啊！你哋应该会去拍戏。哦，你哪有这忝啦？对啊，就是人生啊，尝试人生，有时啊去演别人的人生嘛就好诶。安尼吼，对哦，很戏剧现在是戏剧也同步在进行。对啊，秀慧姐是也很多讲哦，你工作这济做忝了，无呢，你甲笑一下啦，你笑一下，叫卖这忝啦。迄个吴伟雄，你看差不多咧，你莫安尼强落。唔是，哦。安怎啦？无啦。你看，这是弟弟啦，你跟我看一遍。黑那有色的眼光，我们很纯洁，是弟弟。我们很对。姑姑啊，看一遍就好啊，就看你身体歹啦，我跟你讲。我也不是咧看这直播呢。是不是？好，你莫安尼讲，咱袂说两感情共款。无啦，大家拢做爱富凯，年底也有这个新的计划，大家都一起会给他支持，好吧？当然最期待就是说你不断的在出新歌，你现在已经是台语歌坛的领头羊哎，真的哎，你看我主持超级红人榜，是，我最能够感受到那个落差，啊，就是讲一代一代。现在歌手，你是咧看日本片一代一代也没得。无共款的时代，红的歌吼，你看参赛者来唱就知影。那要唱歌这艰苦，都要参赛者哦。不是，参赛者。你讲看参赛者，哎，流行什么歌的？基本上来拢就学富凯歌，就厉害，好厉害哦！再多出一些新歌，会吧？会，哎，我觉得不要。我也希望可以学你的歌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要再讲话了，咱们听唱歌啦。真是的。哦。什么听你讲？明明就你一直在讲。好了，你们要听许富凯什么歌来？点歌。点歌。谁点我们就什么都唱，好不好？要听什么？要听什么？什么歌？好，就那一首，好，就那一首。韩语跳恰恰，好，来，捧一下许富凯。谢谢。哎呦，你是刘仪哦啊！这为难，莫问敢是有人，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分无怨叹。虽然情嘛拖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永远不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你牵。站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时间着自然跳恰恰，偏偏我是一个。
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感谢咱大桥港的朋友，谢谢。嘛感谢咱的安师傅所有的生命，给伊一个掌声甲请教声，谢谢。想要互你抱甲安安安，唔通抱我抱甲这为难。莫问敢是有人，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负无怨叹。虽然手嘛吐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犹原行，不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离开，念在伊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是甘着厝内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，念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是甘着厝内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谢谢安徽唱恰恰，感谢大家。阿妈你好，可以当叫你阿妈不？会使吼。哦，你爱我，我也爱你，谢谢，啾咪。今天非常开心，是今仔日欢喜的，嘛感谢咱的主委，然后感谢咱现场所有的中歌甲贵宾，感谢兄弟，然后希望今仔日呢，我带来歌曲你拢会喜欢。接下来带来今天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叫做《放风吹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亲像风吹日飞，飞远无地吹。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变成记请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雨，风吹人甲孤孤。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，风吹退，风吹飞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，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，我的人就一杯放在心肝底。全场可以再比一个爱心吗？让我们所有的摄影大哥拍一下好不好？真的来，手脚是比起来爱心的哦，谢谢。感情亲像风吹，
来想你，愿放在心肝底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袂喘气啊，我袂喘气啊，无啦。带我走，带我走。白云来啊！你别安尼吼，你莫想讲你这么无。